台湾政府正式的遣返了3名偷渡客，这3名偷渡客来自中国大陆。我这期节目跟大家聊一聊我的看法。大家好，欢迎来到公子视频节目，我是公子沈。上期节目留了点小尾巴，就是关于最近在台湾发生的一件事情啊，就是台湾政府正式的遣返了3名偷渡客，这3名偷渡客来自中国大陆。那么我们先说到底是怎么回事。这3位中国人叫做田永德、韦亚妮和他们的儿子黄星星。这3个人他们从马来西亚偷渡到了台湾要求台湾给他们庇护，并且他们期待说想从台湾去美国，要求台湾政府给他们方便OK， 那么他们来呢是通过马来西亚来的，实际上他们之前是定居在泰国，但是他们觉得泰国不够安全，所以还想去更安全的台湾。然后到台湾，如果台湾政府不留他们，希望能去美国。然后他们就采取了这样的一个方式，那么台湾政府对他们进行了驱逐遣返回马来西亚。台湾政府官方的说法说，外来的旅客在台湾转机应该按照原定航程前往下一个目的地，但是如果你没有前往下一个目的地，而且不具备入境有效签证或者许可，那么就应该按照惯例和现有法令遣返回上一个航点。我们先来看一看陆委会副主委詹志宏对媒体的一个讲述。正常的程序，也就是绝大部分的案例，在全世界各国的机场都一样，就是没有合法的入境的这个许可的，是各个国家都不会让这些旅客入境。这是正常的一个做法。陈先生他原来就跟美方有接触，那因为他希望能够到第三国，所以已经有接触。那接触到最后，他是希望到台湾来，对他人身安全比较有保障。所以那个时候我们联系第三国的结果是，确实他们有在进行这个程序。那这一次，这3位并没有任何的这样的一个事先的安排，所以我们就照一般的国际惯例依照我国的法律把他们平安的送回原出发地。那么现在网上有分成2派，一派呢就是说，这个台湾政府的决定是合理合法的，没什么可抱怨。那么另外一方面呢，就谴责台湾政府，你怎么能够把逃难的中国人给遣送回去？他虽然没有回到中国去回到马来西亚了但是你怎么能够不帮助他就要求台湾政府谁来了你都得必须帮助他，你不帮助他就得挨骂。包括这位被遣返回去的其中一个，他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大骂台湾政府，说台湾政府欺骗他，说怎么能够把他的东西都没收了然后等结果，最后的结果是把他遣返，他觉得你在欺骗我。我们可以看一下他是怎么来叙述的。我们现在被遣送到吉隆坡，啦。现在是什么呢？我在台湾那里，他们骗我说没有，我进入马来西亚没有非法进入。我说的不好听的我在那个台北的时候，我向台北的政府申请。我并没有说滞留24小时我才申请，为什么故意把我关在小黑屋收我的手机，然后呢超过24小时就遣送我然后呢一直不给我手机，老是想不给我手机是什么意思？我真的没想到，台湾一个拥有人权、有民主、有自由的地方，竟然和中共如出一辙，就是融合共匪，如出一辙，坑蒙拐骗，做到这种真的是让我觉得非常的气愤。台湾确实，我是向你们求助，你们有权，你们有义务说一定要帮我，但是你们不应该欺骗，让我觉得很心寒。我其实看了他的这种说法，没有太明白什么意思，什么叫做欺骗？他一开始说，我理解台湾人理解台湾政府没有义务一定要帮我。OK， 那我觉得，你有这样认识是对的他有这样意识，知道对方没有这个义务，但同时他又说对方在欺骗他，可是我没有看出怎么叫欺骗。你欺骗他，首先你得先说一个事情，说我欢迎你来，我来帮你，结果你来了之后不帮了，这叫欺骗，对吧？但是台湾政府从来没有承诺过我一定会帮你，就欢迎你来我这儿，我来帮你去美国或者留下来，
台湾政府没有这么说呀，从来没有这么说呀。而且就在之前，我记得几个月前我们做节目还讲到了蔡英文政府正式的宣布，中国大陆的人民不属于中华民国台湾的国民，已经做了这样非常清晰的一个划分，就是台湾中华民国台湾是拥有主权的，是一个拥有主权的国家，这个主权范围就在台澎金马，所以它有一个边界，主权边界。所以说我不知道他的所谓欺骗从何而来。你去申请加拿大移民，人民没有批准你，把你遣送了或者怎么样，你不能说加拿大政府欺骗你，对吧？那么我们说到加拿大呢，就跟台湾有一个很明显的差异。什么差异呢？就是有2点。第一，加拿大或者美国这些国家是联合国难民公约的签署国，它有这样的国际义务去这么做，但是台湾没有签署过 OK， 而且联合国也不允许台湾去签署 OK， 这是第一。第二点呢，就是这些国家本国都有自己的难民法，而台湾没有自己的难民法。就是你如果落地加拿大的话，加拿大政府既有国际义务也有法律义务去帮助你。所以我建议所有想离开中国的就是你是逃难的，或者是这个被中国迫害的，请去那些签署过联合国难民公约并且通过了难民法案的这些国家，他们这些政府是有义务同时要按照法律去办事儿，就可能会给你身份。而这2点台湾都不算，所以我不明白他为什么期待着台湾一定会帮他，只不过因为台湾的官方语言是中文吗？对吧？你去其他的国家也会被遣返呢，去很多国家都会被遣返，为什么去台湾被遣返了你就觉得不能接受呢？其实他有一句话就告诉我们为什么了。我以为在中国的这块版图上，台湾是一块净土，所以我过去那里去求助。你看，他以为台湾是中国版图之内的一个净土，你看发现没有？他认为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他认为我是中国人，台湾又是中国的一部分，那么你这个政府就要为我这个人民服务。这种想法很典型，就是被共产党欺骗了。连国民党都不再这么说了，要反攻大陆啊，中国是我的呀，他都不再说了。共产党却一直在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所以共产党给这些人洗脑了，即使这些人是反对共产党的，在某种程度上反对共产党对他们的迫害，但是他们其实大脑是被共产党洗脑教育的一个产物，所以他们仍然相信共产党曾经给他们灌输的那套世界观、历史观，觉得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觉得台湾有义务这么做。可是这一位叫韦亚妮的女士，她在这个影片当中的前半部分讲到了说你们没有义务，那么我只能觉得说，那你讲到你们没有义务只是说说而已，但是你内心深处仍然觉得对方有义务。而这种义务呢，不好意思，是你想象出来的，是很多人想象出来的，但并不存在。比如说网上有一个人就转发这段影片，说我看清了台湾的移民署多么虚伪，与中共有什么区别，说把台湾移民署跟中共划等号。那如果这样的话，全世界所有的国家的移民署都拒签过很多人，都遣返过很多人，那是不是都跟中共一样？然后他说美国保台为了什么？还不是仗义，台湾学自由民主，没有学会仁慈助人。哎，这种认知令人发指。什么叫美国保台是为了仗义？好像人家在做慈善一样啊！美国在帮助台湾是在做慈善。在国际政治领域，稍微读点国际政治经济学的人都明白，都知道国际关系是利益和权力的博弈。做生意更不是搞慈善，只不过是做生意的过程中或者国际交往过程中，它会产生出互帮互助的价值。但是这跟搞慈善是完全两回事儿。国与国的相互交往的关系当中是共同促进利益，但这当中不代表每一个人的利益都得到保障，它只能说尽可能的照顾到大多数人的利益。而且这里面还有一个秩序问题，美国保护台湾如果是纯靠仗义的话，那美国需要保护的东西太多了，美国需要救助的人也太多了，他如果不去救助就是不仗义吗？等于你是在对美国政府或者对台湾政府对所有的自由民主世界的一种道德绑架，这种认知太过肤浅。不是说这些人不好，或者说他们不应该离开中国，或者其他国家不应该帮助他，不是这样子的。
我觉得其他国家如果有条件，应该帮助他们。但是即使是应该帮助，这个应该也是我们的看法而已。对方有没有义务帮助，会不会帮助，有没有法律义务去帮助和道德义务去帮助，那就要看这个国家，就刚才我说那2点，是不是联合国的难民公约的签署国，愿意去帮助难民，早就做出这样的承诺。第二就是本国法律有没有难民法，就是你遇到这种境内申请人，那么怎么样处理，有一个非常详细的程序啊。这种程序也不保证一定会批准你，一定不遣返你，但是它至少要经过这样的一个程序。我们回到刚才的话题，加拿大，你不管什么途径到了加拿大，就像这种跳机的形式，本来是转机，然后滞留在这儿。OK， 那按照加拿大的法律怎么办呢？第一，加拿大的边境服务局会对你进行评估，看你是不是有资格提出难民申请。如果觉得你没有资格，就可以拒绝你，把你遣返，甚至他还可能会拘留你。如果他们觉得你的身份不能被确认，或者对加拿大造成了威胁，或者不遵守加拿大移民法的某些规定，那么就把你拘留。你看，既可能把你驱逐，也可以把你拘留。那么这是加拿大边境服务局的做法。另外还有一个 IRCC， 就是联邦移民难民公民部，这个部门也需要决定你在加拿大境内是否有资格提出难民申请。你看，这2个部门都得批准，你才有资格去申请。然后呢，他们还有一个委员会，就是加拿大移民和难民委员会难民保护处，这个部门是去审核你的难民申请。申请程序当中还要举行难民的听证会，最后再裁定你这个难民是否被接受。这是一套流程啊，在加拿大的官方网上都有，甚至还有中文版的这说明，大家可以去看。在这里边也给大家展示一下，大家可以就这个电话联系方式去问他们啊，你如果想申请的话，提前问他们到底我有没有资格，或者我如何去申请，他们会回复你。而这一套程序在台湾都是缺失的，没有这个东西，所以你怎么可能期待着到台湾就能像到加拿大、到美国一样有这样的一个流程，然后你有机会留下来？我觉得这种期待是不切实际的。当你有这种不切实际的幻想的时候，幻想破灭，你当然会气急败坏，破口大骂了。那至于台湾应该不应该签署联合国难民公约，应该不应该签署难民法，那就是他们自己的事了，是台湾人通过自由民主制度，对吧？通过立法院的立法，然后去实施，这不是我们外国人可以去管的事了，管不到了。所以说，台湾人自己来决定对中国大陆的人民，对来自中国的难民是如何处理。在没有国际道德义务和国内法律义务的条件下，有这样的遣返的动作，应该算是可以预见的，或者是处于合理预期范围之内。所以网上有些人大呼小叫，我不知道为什么对这种事情那么惊讶。这种事情也不是发生过1次2次了，很多人因为这种事情把矛头对准台湾政府，而不是把矛头对准中共政府，我觉得是模糊了焦点。是你不爽中共，或者中共迫害你，你才想离开中国的，对吧？害你的人是中共，不是台湾。你去另外一个国家，比如说不是台湾，我们假设去美国吧，然后美国拒绝你，不批准你的难民申请，我想问，你是不是也会骂美国不自由、不民主，对吧？跟中共一样坏？我觉得这就是很可笑了。但是这些人又不敢骂美国啊，就只敢骂台湾，挑软柿子捏。正是因为台湾政府是一个民选政府，正因为台湾有政治上的宽松环境，有言论自由，所以说你可以肆无忌惮可以骂他。你不想想，现在台湾最大的敌人是谁？不就是中共吗？所以台湾政府有自己的考量，然后有自己的判断的方式，或者是考虑到国家安全、国家利益等层面，我们作为外国人怎么能够横加干涉呢？这就特别像共产党喜欢说，你美国做这些事情啊，是在害人害己，你是损害了美国的利益。美国政府做什么事情是否损害美国的利益，应该是美国人说了算。我只有自己知道我做的事情是不是损害我自己利益，对吧？我用不着一个敌人、一个敌国的人来告诉我做的事情是不是损害自己的利益。其实他们说这话是因为我做这个事情损害是他们的利益，但是你就是应该做损害敌人的利益的事情啊，对吧？因为他是敌人啊。所以我觉得台湾政府有这样的考量啊，那么这是他们的评估，我们没有权利，作为外国人完全没有权利去干涉。这个政府又不是我们花钱养出来的，但是加拿大政府确实是我们
花钱供的，对吧？所以说，我觉得加拿大政府可以敞开怀抱啊。如果遇到来自中国的难民被中共迫害的，经过审核，就应该让他们留下来。加拿大政府现在也在这么做，对吧？一直以来都是这么做的。所以说我劝在中国的想要润出来的人，如果你想润出来，不要做这种行为，不要给台湾政府增添这样的负担，最后还搞到那么不愉快。你大可以来加拿大，来我们加拿大，我们交了那么多税，养加拿大政府，我们可以告诉加拿大政府应该怎么做啊，但是我们没有权利告诉台湾政府你们应该怎么做。而在中国的人，在共产党这个台湾最大的敌人的统治之下的人，就更没有资格去告诉台湾人怎么做了。现在台湾跟中国大陆不是个对等状态，他们国力有巨大的悬殊，而中共对台湾是一个进攻态势。台湾现在能够捍卫自己的主权，保证自己现有的民主自由体制，就已经是谢天谢地了。所以说现在最大的问题其实就2点，世界的毒瘤就是在中共。整天讲说反共是不符合普世价值的，我觉得正好相反，没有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比反对共产党这个人类毒瘤更符合普世价值的事情了。而反共正是我们所有人正在努力做的事情。但是反共当中有个前提条件，就是保卫台湾。保卫台湾是反共当中重要的一步。如果自由世界失去了台湾，那么中共只会进一步的壮大，这将是对全世界自由民主阵营的巨大伤害。所以反对共产党，支持台湾政府，保护台湾，就是在捍卫自由民主。所以说外界对台湾政府的指责批判当然是大家的自由，这是言论自由。但是台湾政府作为民选政府去保护台湾利益，保护台湾国家安全，这也是他们的义务和责任。所以说台湾政府在挨着骂，但是他该做的事情还是要做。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你接着骂他，改变不了台湾的处境，也没有办法更好的保护台湾，甚至共产党更开心啊！海外华人面上反共，实际上都在反台湾啊，模糊了焦点，共产党才是背后笑得最开心的。所以我觉得不要做亲者痛仇者快的事儿，那么尽可能的理解台湾，然后同情被中共迫害的人们，想办法给他们找出更好的途径，在理解台湾政府、尊重台湾主权的同时，又能够让想要离开中国大陆的这些受迫害的人们能够成功润出来，对吧？找到其他的一些更好的途径，包括走线，包括用其他的方式去偷渡到那些移民国家，有条件去接纳大量移民的那些国家，包括加拿大，包括美国，包括欧洲一些国家。我觉得这样做既符合道义，也符合常理，并且还要尊重每个国家的自主权。台湾是有台湾的主权的，不要模糊了台湾和中国主权的界限，对其他国家进行道德绑架，慷他人之慨啊！不要这样做。我们知道，我们离开中国是我们个人的决定。既然走出这个决定了，没有义务说其他人必须帮你，因为这是你自己的决定，自己决定就要自己去承担结果。同样的，如果其他国家不接纳我，比如加拿大不接纳我，拒签了，我也不会去骂加拿大，那我只能想办法寻找其他的途径。如果实在没有别的途径，那我只能认命。不要总觉得全世界都欠你的，了解一下什么是主权，什么是法律，什么是义务和责任。好，谢谢大家收看这期的公子视频，欢迎大家点击订阅这个频道。如果大家喜欢这个节目，也欢迎加入会员。我们下期节目再见。